蔷薇石英的天空虽然很美丽，但他却看不到了。手上握着的云兰花的花语，收好了。这是给你的护身符，我现在只能做到这样了。阿特先生，我又做那个梦了，真奇怪。在我身体里的这个叫星河的东西，你在抓星星吗？Lord Faustowski.